中华关卫生局推动的乡镇市公所体适龄检测列车来到秀水乡公所，乡长林元嘉带领公所同仁做伙进行四项的身体检测，希望让大家知影家己的身体状况，若是有不足的所在，爱好好啊做好调整。体适能检测列车来到秀水乡公所，乡长林元嘉是带领公所同仁做伙进行体适能的检测。不能扶起来哦，膝盖都黏着，对，不能起来。好，来，我上车，深呼吸吸气，来，吐气下来，摸起，好下来，可以摸到，38，好，放开。卫生局为了扩大服务范围，特别规划由公部门头先做起，推动乡镇市公所体适能检测列车，来打造健康乡镇市公所的氛围。体适能检测的项目包括身体组成、柔软度、肌力和肌耐力、心肺耐力等等四大项。检测了由专业检测员针对检测的结果进行说明和运动的建议。今天非常高兴哈，我们彰化县卫生局以及我们秀水乡的这个卫生所哈，这个检验列车开到我们秀水乡公所这边来哈。那主要今天针对我们也请公所的所内的员工的同仁来进行一个这个体能的一个测试。这个测试包括整个柔软度以及我们的肌耐力，还有我们的这个心肺耐力这个测试。测试完之后，由我们的这个来做个讲评，这个总评，针对我们的同仁我们的整个身体状况有不足的地方，该需要改进补进的地方，我们这边都会做好一个这个很好的这个奖评。今天也是特别谢谢我们秀水乡的这个卫生所我们的同仁以及我们各位志工今天这个不辞辛劳过来这边为我们这个同仁来做一个检测。那这边也谢谢我们彰化县卫生局以及卫生所这个这么的付出。体适能检测，公所同仁参与是相当踊跃，透过检测来了解家己身体状况。测一下平常我们的身体状况是不是健康，是不是需要补加强的地方？就是可以帮我们，就是检测平常自己身体的状况，因为有时候太忙会很容易忽略，所以对我们了解自己身体健康还蛮有帮助的。对自己的体型，我不敢面对耶，因为体型变了，长大了，年纪长了，身材也长了，所以有点担心健康的问题，所以还是要做了。健康乡镇市公所体适能检测列车，卫生局希望伫咧乡镇市首长的带领之下，来当让公所员工了解到健康体适能的重要，来当让社区民众共同参与，提升民众对个人体能状况甲适当运动的熟悉，进一步养成定期运动的习惯，共同营造支持健康体适能的环境。新中华新闻蔡良清秀水采访报道。